伊斯兰常识。一、什么是伊斯兰？伊斯兰是一个宗教的名称，更确切地说，伊斯兰是安拉通过使者穆罕默德和以往的众使者启示给人类的一种生活方式。伊斯兰这一名称从其他宗教中脱颖而出，显示出它独一无二的特性，因为它意味着向整个人类发出声明。它没有涉及像基督教、佛教、索罗亚斯德教一样特定的个人，不像犹太教一样特定的部族，也不像印度教一样特定的国家。伊斯兰在阿拉伯语的词根意为和平、平安、致敬、保护、清白、健康、顺从、接受、屈服以及拯救等。伊斯兰特指顺从安拉、崇拜安拉，以及虔诚敬意地接受和服从安拉的法律。通过这一顺从，伊斯兰内涵的和平、安全、健康、福利等的意义将会实现。因此，每一个穆斯林男女应当成为完全顺服伊斯兰律法的人。一个人将会因自己的犯罪、无知和道德败坏而使其信仰变得微弱，使其工作在安拉那里变为无效。二、什么是穆斯林？在阿拉伯语当中，穆斯林一词字面意义为信奉伊斯兰的人，即顺从安拉的意志和律法的人。伊斯兰的使命是面向全世界的，凡接受这一使命的人就可以成为穆斯林。有些人将伊斯兰误解为阿拉伯人的宗教，这是不符合事实的。事实上，全世界的穆斯林当中，超过80%的人是非阿拉伯人。尽管大部分阿拉伯人是穆斯林，但是在阿拉伯人当中也有信奉基督教、犹太教和无神论的。如果一个人放眼于世界，看看从尼日利亚到波斯尼亚，从摩洛哥至印度尼西亚的穆斯林世界，他会很容易看到穆斯林来自于不同的种族、不同的民族、不同的文化和国家。伊斯兰始终是全人类的使命。可以看到，以往的先知和使者们的弟子不仅有阿拉伯人，也有波斯人、非洲人，还有拜占庭的罗马人等。作为一个穆斯林，必须完全地接受和履行安拉所启示的教诲和律法。穆斯林就是所有自愿地接受伊斯兰的信仰和价值观念的人。在过去，你看到的可能同今天的有所不同，因为过去常以穆罕默德教来称呼穆斯林，其实这是一种误称，是蓄意的曲解和全然无知造成的结果。误解的原因之一，即欧洲人几百年来按照基督教徒崇拜耶稣那样错误地想象穆斯林崇拜穆罕默德，这断然不符合事实，不能将穆斯林认为是除安拉之外还另有崇拜的人。三、安拉是谁？在探讨伊斯兰时，人们常会听到阿拉伯语的词汇“安拉”一词。安拉一词仅仅是全能主的阿拉伯语的专有名词，基督教徒和犹太教徒也同样使用安拉一词。事实上，安拉一词很久以前就用来指造物主的存在，后来英语使用了相关的新词语 God。如果你翻阅阿拉伯语版的圣经时，就会发现人们常用 Allah 一词指代英语中的 God。例如，阿拉伯语在谈及基督徒时说，依照他们的信仰和教规，尔萨是安拉的儿子。另外，阿拉伯语中全能的主安拉一词同其他闪族语系对造物主的指代十分的相似。例如，希伯来语中神一词是 ilah。由于种种的原因，一些非穆斯林错误地认为穆斯林崇拜的主宰不同于穆萨即摩西、伊布拉辛即亚伯拉罕和尔萨即耶稣所崇拜的神，这绝不符合事实。因为伊斯兰是纯粹的唯一神论，它号召人们去崇拜努哈、伊布拉辛、穆萨、尔萨和其他所有的使者，
愿主赐福他们所崇拜的主宰安拉。4. 穆罕默德是谁？安拉派遣给人类的最后一位使者是穆罕默德，愿主福安之。他40岁时接受了安拉的启示，之后他把自己的余生用来阐释安拉启示给他的宗教和教诲。使者穆罕默德因诸多的原因而成为众使者中最伟大的一位，而最主要的是因为他是安拉选拔的最后一位使者，来传达永恒的使命和指导世人直至末日，且因为他是作为对全人类的仁慈而被派遣的，他通过传达使命使众多的人认主独一，远远地超过其他的使者。自人类开始，安拉为每一个民族派遣他们本族的使者，然而使者穆罕默德是派遣给全人类的，是最后的一位使者。虽然先前的其他天启宗教也曾号召信仰独一的安拉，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许多的思想意识渐渐地进入了他们的信仰，从而使他们远离众使者所倡导的纯洁的认主独一观。一些人将他们的使者及其门徒作为了真主的调解者，一些人甚至认为他们的使者是造物主的显现，或神的化身，或圣子。所有的这些误解导致了另类的以物配主的产生，把崇拜偶像作为接近安拉的媒介。为了提防这种谬误，使者穆罕默德总是强调，他向人类传达的是纯粹的、严格的拜主独一。他教导信士们，他只是安拉的仆人和使者。通过他的生活实践和教导，我们明白安拉有意使他成为全人类最完美的榜样。他是人类仿效的楷模、政治家、军事领袖、管理者、导师、邻居、丈夫、父亲和朋友。同其他众使者不同的是，使者穆罕默德的生活是一部灿烂光明的历史，他的整个语言和行为都被谨慎地搜集和记录。穆斯林不仅需要他传达的信仰，而且他的教诲更要受到保护，这已成为事实。安拉已承诺亲自地保护他启示给穆罕默德的启示，以免他被篡改或丢失，这是必然的，因为安拉许诺穆罕默德是人类的最后一位使者。安拉的众使者都传达了伊斯兰的使命，即顺从安拉的律法，崇拜独一的安拉。而穆罕默德是最后一位传达伊斯兰使命的使者，他带给人类最后的全美的使命，绝不会有任何的改变，直至末日。5. 伊斯兰的教义是什么？伊斯兰信仰的基本是绝对的唯一论信仰，认主独一，即信仰宇宙万物、芸芸众生只是一个造物主的杰作，这位主宰供给万物赖以生存的给养，除他外绝无应受崇拜的。明确信仰安拉独一无二，坚决否定三位一体或四位一体的认主观。有许多的宗教都声称信仰一个神，并相信宇宙万物只有一个造物主，但真正的唯一神论是依据造物主给他的使者的启示，信仰并崇拜一个真应受拜的主。伊斯兰不认为在安拉和人之间需要媒介或中介，而强调人直接接近安拉，并绝对地崇拜安拉。穆斯林相信全能的安拉是至仁的，是至慈的。一般常见的误解是，有些人认为安拉不可能直接宽恕他的被造物。由于过分地强调罪责、惩罚，加上安拉不可能直接地饶恕人类的错误认识，人们对安拉的仁慈感到绝望。由于他们相信不可能直接接近主，所以他们转向了对各种偶像的求助，如英雄、政治领袖、救世主、圣徒和天使等。我们经常会发现人们崇拜、祈祷或追寻这些虚假神灵，或向被造物的求情。他们声称他们只信仰一个全能的主，但同时又提出他们祈祷和崇拜安拉之外的人或物，仅仅是为了接近安拉。在伊斯兰看来，
造物主和被造物之间有鲜明的区别，在神学及信仰学的问题上没有丝毫的模糊和神秘。任何被造物都不应该受崇拜，只有安拉真正的应受崇拜。而有些宗教的信仰学认为，上帝化身在被造物中，以此让人们相信他们通过崇拜这些被造物才能接近造物主。穆斯林信仰安拉是独一的、至高无上的主宰，不容曲解。他没有任何的伙伴、同类、同等者、匹敌或子嗣。依照穆斯林的信仰，安拉没有生产，也没有被生产。无论从字面意义上、修辞上、现实意义上，还是从超自然的意义上说，他都是绝对独一和绝对永恒的。万物都在他的掌管下，他对万物是至慈的和宽恕的。正因为如此，安拉才是全能的主和至人主。同时，安拉为人类而创造了宇宙世界，让宇宙世界为人类所用。因此，穆斯林认为这个世界是至人主为慈爱人类、怜悯人类而创造的。信仰安拉独一无二，不仅是一个超然的概念，而且是反映在人类的观念、社会、生活各个方面的一个动态的信仰。这是合乎逻辑推理的必然结果。伊斯兰信仰安拉独一，因此伊斯兰注重人类的统一性和人类信仰的一体性。6. 古兰经是什么？古兰经是安拉给全人类的最后的启示，是安拉的语言，是通过杰布拉伊勒天使用阿拉伯语的语音、词和义降世给使者穆罕默德的。古兰经降世之后被教授给圣门弟子们，他们逐字逐句地坚持不懈地背记，并谨慎地将它辑录成册传给后人。古兰经文被圣门弟子们始终不渝地背记和传承，直至今日。简言之，古兰经是安拉启示的最后一部天经，它的使命是指导和拯救全人类。今天仍有数以万计的人能够熟练地背记整本古兰经的译文。古兰经的语言阿拉伯语仍然是数亿人的生活语言。与其他宗教经典不同的是，古兰经仍旧有数亿计的人诵读着它的初始语言。古兰经是阿拉伯语活生生的奇迹，它的语言、风格、修辞、意义以及它所包含的独特的知识无可仿效。古兰经是安拉在23年间零星启示给使者穆罕默德的。与其他宗教的经书相比的话，古兰经更能显示是安拉的语言。从使者穆罕默德时代开始，古兰经就被公开地在信士们和不信道者面前诵读。整部古兰经在使者时代被完整地记录下来，并且有许多的圣门弟子们逐字逐句地通背了整部古兰经。古兰经始终被看作是安拉的语言，由于广泛的传播背记，故被完美地保存着。它的任何一段经文都不曾受到丝毫的篡改，它的纯洁性、原始性也没有受到任何宗教议会的质疑。古兰经的教导涵盖全人类，而不是只针对哪一个特定的民族、部族或选民的。它带来的讯息并不是新事物，而是以往众使者带来使命的更新和延续。顺从安拉，拜主独一，跟随安拉的使者，以达到今世生活的成功和后世的拯救。例如，安拉在古兰经中的启示，无非是教导世人认主独一，效仿安拉所派遣的使者的一生，顺从伊斯兰教法等。又如，古兰经包含先前众先知和使者的故事，如努哈、伊布拉辛、穆萨、尔萨等众使者，愿主赐福他们的故事。古兰经包含安拉的命令和禁令，还提及了关于解决我们现代生活和当今社会混乱的良药。7. 穆斯林怎样看待人的天性、生活的目的和后世生活？在古兰经当中，安拉预示人类被造只是为了赞颂安拉和崇拜安拉，安拉是真因受拜的主。
安拉造化万物，以自由地崇拜他，赋予人类在崇拜安拉和否认安拉方面的自由意志。这是一个严峻的考验，也是一种荣耀。伊斯兰的教义涵盖了人类生活的方方面面，而认主独一的意识在人类生活更是受到鼓励的。伊斯兰明确地指示，人类应该虔诚敬意地崇拜安拉，并遵从他的经典和法律。同样的，在伊斯兰看来，宗教并不局限于宗教仪式，因为它适合于生活方式的阐释。伊斯兰的教义是对人类的仁慈和灵魂的治愈，如教人谦卑、真诚、坚忍、好施等。另外，伊斯兰谴责傲慢和自称公正的人，而唯有全能的安拉是人类公正的判决者。伊斯兰认为，人类的天性同样是真实和正常的，不能认为人类具有原罪，但人在选择善恶上是具有同等能力的。伊斯兰教导，信仰的行为要一致，安拉给予人自由的意志，而一个人的信仰尺度同他的行为息息相关。然而，自从人类被造以来，人是很脆弱的和容易犯错的，故人们不断地寻求引导和忏悔己过，而这也是崇拜安拉的一个方面。人类作为安拉尊严和智慧的造化，堕落和残缺并不是人固有的特性。忏悔的大门始终为所有的人敞开着。全能的安拉知道人类会犯错，为此真正对他们的考验是看他们如何选择。为自己在生活中的过失和罪责悔过，然后得以宽恕呢？还是不屑于触怒安拉，明知故犯，从而咎由自取，自尝恶果呢？真正平衡的伊斯兰生活要求一个人畏惧安拉的同时，要希望安拉。因自己的犯罪和过失而害怕安拉的惩罚，同时相信安拉的致辞，虔诚敬意地崇拜安拉，积极行善，取悦于安拉，希望自己得到安拉的赏赐。不惧怕安拉将会导致在生活中不屑于犯罪，甚至导致不信道。同时因罪责过多而认为自己不可能得到安拉的饶恕，从而对生活绝望。伊斯兰教导，对安拉的仁慈怀疑或绝望都是一种可怕的迷雾。行径恶劣的犯罪者只是缺乏对造物主和最终的审判者安拉的敬畏。作为启示给使者穆罕默德的古兰经，同时包含了许多有关后世生活和审判日境况的描述。穆斯林确信，全人类都将受到绝对的至高无上的君王和审判者安拉对他们今世生活的信仰行为的审判。在审判日，伟大的安拉对那些罪大恶极且不知悔改者的惩罚将是绝对公正的，对那些认主独一和忏悔的人们是致辞的。任何人所受的审判都是公正的，安拉绝不会亏枉任何人。伊斯兰教导人类，今世的生活只是至人主给人的考验场，今世是后世的耕耘地，每个人都将为自己今世的行为而负责。信仰后世是导入一个健康的和高尚生活的关键，否则生活本身将被看作是人的最终的最高的追求目的，从而使人们为了盲目的追求单一的享乐，变得更加自私、世俗和放荡，甚至丧失良知和道德。